精英中的精英，我知道你们都身怀绝技，阅人无数，但我也知道你们渴望自由，渴望卸下光环后那份无拘无束的快乐，尽情享乐吧，这属于你们的自由之夜。 什么？这个是我送给你的幸运符，你看啊，你一个男，一个北，你一个我一个，这样咱们两个以后再也不会分开。这双眼睛虽然在面具之后，但是不论过了多久，我都不会忘记。谢谢。 宿舍可大多了，以后我们就再也不用在男生楼跟女生楼之间异地了。这个异地可太远了，苏南。
我清楚地记得那本书，那张纸条，还有我们一起度过的夏天。可是，我们可以约会吗？苏南，毕业以后我们结婚吧。我不要，你这么好，万一被其他女生抢走怎么办？那你大三的时候，我们先领证，毕业以后再结婚。好。你想要终身还是牺牲？我都想要。自己一起度过这夜晚，直到心内的不安逐渐归于平淡，足迹悄着欣然自然简单。天台的风让谁不迷乱，和夜空一起数时光荏苒，直到心内的期许随着微风飘远，扬起骄傲面对疲倦。苏南，你为什么要躲着我？怎么这么不小心啊？哎，你轻点儿。苏南，我觉得你还没放下。那段记忆已经从我的脑海里消失了，不会再有了。你要是真的清除了，那你为什么要跑呢？我怕呀。我怕见到他。怕呀，就说明你还在乎他。怎么可能？我有种预感，你和顾一北啊，要再续前缘了。根本不可能吧？今天就是一场偶然。不解的某一种感觉，期待的落空的忘记了感谢，心事遗落在了车厢某街，路过了萌芽的季节。说好的不变的浪漫的情节，遇见的错过的月亮忘了盈缺，有你之后我的世界也忘记了凛冽。